给大家介绍新创立品牌的洗衣机透水电机跟市面上的电机有什么区别。第一，铜线粗，新创立电机铜线较粗，长31毫米，市面上电机铜线28毫米。第二，转子大，新创立电机转子6.9到7厘米，市面上电机转子6.7厘米。第三，转速快，新创立电机转速能达到1412转，市面上都是1320到1380转。第四，升温低，新创立电机能通过国家检测标准，温升高会直接影响电机的使用寿命。第五，正反通用，新创立的电机正反都可以通用，市面上的电机不是正反通用，坏处就是接反了，电机会转，但是会没有力，电机密没有力的话，勉强使用，温升就会过高，温升过高的话，电机就容易被烧坏。可以明显的看出，我们新创立品牌的洗衣机透水电机比市面上的电机具有一个很大的优势。